西港湖埋这滋味首播去幸福餐桌啊！枫林国小的场地布成着西街荷花天空，将在进前民众甲游客先参访着电视区，甲这林草工坊的林草文创，以及金丝传说老厝的这改造甲乌马故事馆，以及体验着皮雕，感受西港的这乡村风情甲在地商业特色。西港的幸福餐桌邀请到五星级的这饭店的总铺师，伊着在地食材来入菜，采着西式的自助餐方式来上菜，展现着社区经济成果，更加希望借由着特色活动带动着西港的观光产业。咱西港哦，足侪农产品啦，吼、哦、啊，包括像胡麻啦、啊胡萝卜啦、大豆、毛豆哦，啊个玉米啦，足侪啊个迄个番芦笋啦，吼啊，遮侪物件，遮侪农产品啊，快！爱推广啊，爱有人出来，爱有人食物件，介绍出去啊，好感觉。啊，所以我们含迄个款咱咧精英酒店，哦，啊，我们含精英酒店咧讲这问题，啊，得到咧精英酒店咧，李静文李总经理哦，跟大力支持啊，吼，啊来把这活动啊，吼，啊，佮伊个派者因迄个款啊郑安宏主厨吼，来搞阮的社区妈妈，哦，搞。在西港区长林耿汉表示讲，社区妈妈经过了精英酒店的总铺师五礼拜的训练，料理出十二项西港乌麻创意料理，红毛油美食更加精致多元。而西港社区新果店嘛，结合着美食甲手作甲在地社区的产业，会当让民众一览到西港的在地特色产业文化。用餐同时安排着社区剧场表演，享受着幸福佮美味的浪漫暗暝。南面新闻跟新埔西港采访报道。